短信呢？好几个小时了。对方把球打给你，你也要同样有力的回击，这样球才不会掉在地上。为什么有人失恋，有人热恋？滚蛋！都来自黄小仙儿。然后砰的一下，我就出现了。我大老王10几年。直说了呗，那男的谁啊？华涛。